第4层我们还是需要加角，第4层先随便给它找一个位置，在这里给它加上一个角，给它第5层插上，然后我们隔2个三角1、2，隔2个1、2，隔2个三角加一个角，就证明第4层给它加了6个角，使第4层变成18个角，就是隔2个三角一加角。看一下，这是加完角之后的样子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加了6个角。然后我们给其余的部分给它直接补齐插上就可以了。这是第5层，然后我们第5层上面还是需要加角，看一下怎么加。这是刚才第4层，这不是每隔2个三角加一个角吗？然后我们隔着中间这个三角旁边这边加一个，然后这边也给它加一个。